风太大了，今天我要不打地钉啊，昨天晚上这个帐篷今天就吹飞了，直接前后左右4个角全被我打地钉了。看见这是什么了吧？这是自行车，自行车都倒了。我要先把里面的东西收完哈，收完以后，然后再出去扶自行车，要不然我怕我一出去这个帐篷直接飞了。今天这个风是真大呀！哎，先把睡袋收了。你说多大的风能把我自行车都吹倒了？幸亏自行车离得比较远，要近的话就直接砸帐篷上了。以后的话，自行车还是要离帐篷远一些。要真起大风，咔砸上来那就费劲了。哇，这个风啊太大了！哇，自行车就这样的。直接倒了，倒就倒吧。哎呀，风好大，这个位置。昨天晚上过来黑灯瞎火也看不见，就随便找了个地方，然后露营了。把帐篷拆了哈，要不然我怕帐篷刮坏了。风太大，我里面的东西也不敢拿。风好大，今天。车子都已经装好了，出发吧。天上又开始飘雪了，这天气说变就变呀！这还刚走没多会儿，噼啦啪啦就下了，幸亏不是下冰雹，下冰雹坏事了。马上就要离开纳木错旁边的念青唐古拉山了。香冒香，一路下坡到了这个乡里，在这乡里吃点东西。现在是中午2点多钟了吧，有点饿了，看看有什么吃的。这个乡前面拐弯有卖馒头的呀，超市呀，什么都有。以前的时候我2次路过这个乡，好像乡里现在在修路。哇呀，好大的风呀！今天现在又起风了，一个徒步车。
可以吃饭吗？吃饭有。吃饭可以。哦。盖饭的话是什么盖饭？小贝子有青椒。青椒盖饭。来个青椒盖饭吧。多少钱一份？40。啊？40。40啊？40块钱一份啊？好，2份，一个。啊？这一份40吗？这个一个20。有面吗？没有。面多少钱一份？一样。也40啊？那个2个吗？我一个呀。一个20。20。正在为您哦，你规划，行，请确认行进方向。来个面吧。你说40吓我一跳。刚才说盖饭还有面条都40，吓我一跳。20。等一下在这边吃点东西。现在是2点钟，距离那曲的话还有70公里。今天下午的任务还挺艰巨，差不多吃完饭直接出发。今天从古路到那曲的话，全程是93公里。要了一壶甜茶，8块钱，小壶的。20块钱，这个是辣椒吧？辣椒，我以为西红柿呢，西红柿辣椒，西红柿牛肉，一个干拌面，醋，来点醋，酸酸的。吃饱喝足，2点多一点点，70公里，加油！又起大风了，比刚才的风更大呀！这会儿。上个厕所，憋了一路了。哇，手都麻了。你好。啊？能启动吗？可以啊。风太大了，我不骑车。你们往拉萨走肯定是顶风。哦，这边是顺着的是吧？这边是顺风。哦，那还挺好的，还挺，就是我们是逆风，是吧？对，你们逆风。今天要骑到哪里？那去。那去啊，哦，也就40-50公里了吧，30-40公里了。还有40-50吧，差不多，最少。不过也还好，这个路也是挺路的。你是已经到了拉萨回去了是吧？对，我往青海走。你是从哪？就是318进去的吗？还是从哪进去的？318。318。对。然后再往青海走。对。你们呢？我们就是还往进走呢，走317。317。然后到拉萨走318回去。到拉萨就走219去新疆。新疆，都往新疆走。你那怎么说去青海呀？甘肃、新疆。甘肃、新疆啊。哦，那你这样绕着也挺，刚好是该看的也看了。对对，正好走一下嘛。去年的时候甘肃走1个月，然后疫情嘛，
没走成。今年的话，把青海走了，然后甘肃走了，去新疆。是不是就那区往过走这一段，这个风贼大呀？之前走的时候。219新疆段从日土县到新疆风更大，比这还大。你看嘛，你要是走日喀则还好，要走阿里北线或者阿里中线的话，风都大。我们就走219从日喀则那边过。到石泉河没事，过了石泉河以后，从日土到新疆一段，因为它是山脉嘛，新疆和西藏的界山那一块，所以说风特大，而且是热冷空气对碰的，天气多变。你也是一直在骑吗？对。行，你们休息一下吧，我得出发了。对，还有40-50公里，加油！要不然今天到不了了。你们也加油。我们加油。再见。错一步了。今天这个天空真漂亮，好几天都没见这么多云彩了。过了罗马镇，还有26公里到纳曲市中心。下午6点半，已经到达纳曲，直奔市区吧。今天不知道怎么风这么大，呼呼的，尤其是到纳曲市以后，这边风越来越大，呼呼的，我直接不用蹬，自行车被风推着跑。前方直行500米。本身打算出市区的，算了吧，今天就在纳曲市休息吧，补电。明天的话，然后再出发。正好在这边吃点饭吧。今天是走了93公里，我又回到我住宿的这个地方了。上次从纳曲出发阿里中线的时候，就在这住的，今天还在这里住宿。住房吗？对。要单间还是双间？就我一个人。单间吗？单间有多少钱呢？单间180。180。对，单间双间价格一样吗？价格一样的。对。现在涨价了，刚才给了200。刚才住，再降到的话150。还是在这家住的，然后这回是楼上150，涨了50块钱呀。年前的时候这边是淡季，现在是旺季了嘛。205这里。谢谢了哈。哎，别。好，谢谢。好的。休息吧。好的。祝你旅途愉快啊！谢谢。路上注意点安全。好的，你们也是。好的。路途愉快。好的。这房间还行，晚上洗个澡，洗个热水澡，150块钱，差不多都得200块钱了。因为这是旅游旺季嘛，就这个季节，该充电的都已经充上了。这边新开了一家清真，
这家店是新开业的，要了一个牛肉面，然后送的配菜还有这个鸡蛋、茶叶蛋。这个辣油放多了，忘了给他说少放一点。这2天上火，这么多辣油。蘸一蘸。泡煮面是吗？喝了。哦。2份。不想去吃自助餐，吃够了。这2天想吃面。这2天可能胃口比较好。新开的店，价格实惠啊！2份面的话35块钱，拉面15，那个泡煮面20好像。这里有苹果、橘子、西瓜、葡萄，还有桃、梨、香蕉。老板，你们这个香蕉怎么卖的？6块。啊？6块。6块。给我称一点吧，买点香蕉。洗个澡，睡觉。明天的话，正常出发安多。这2天也没好好休息，今天晚上睡个好觉。这几天有点太赶了，一天将近180公里。今天分享就到这里吧，洗澡睡觉。今天什么也不做了，睡个早觉。天天晚上搞到11、2点，1、2点。明天见。